款温柔的蝴蝶结美甲教程来啦，底色薄涂两遍，冰透玉之11号色，这个颜色超温柔，然后刷粘钻胶，粘贴上这个4号链条钻，无名指粘贴了这个黑色的立体蝴蝶结。要想不挂头发，一定要把每个空隙全部用胶包起来，再用黑色描一个细细的发饰边，线条细一点好看，最后避开钻面，和蝴蝶结刷干画风层就好啦，真的好好看呀。